人生如烟，一切看淡。蹉跎的人生里，我们背着沉重的行囊，一路跋山涉水，所有遇过的人，所有遇过的事，都是我们一生最美的风景线。当人来人往时，我们留下的只有隐隐的悲伤。当我们越成长越觉得孤单，越长大越觉得彷徨，都是因为那悄悄离去的年华没有给我们一丝喘息的机会。我们生来都是孤独的，每一个人的孤独只属于他个人的狂欢。人都是独立的，每个人都有一点独立的空间，这个空间小的只能够放下自己孤独的内心。在这个浮躁的红尘里，有时候会有一种众人皆醉我独醒的感觉，他们热闹，他们狂欢，好像与我无关。总是在角落里保留着自己的心思，不愿把这份心思遗忘，也不愿意去触碰它，只是把它隐藏在那个最隐秘的角落。在这个似水流年里，很多事情都不受我们的控制，我们所能控制的只有我们自己的内心。所以在这滚滚红尘里面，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把浮尘中所有事情都看淡。曾经信誓旦旦的诺言，人去留声，雁去留名之际，一切的一切都只是夕阳下的余晖，美好而又即将失去。人生过往皆是因缘，在人生的长河里，我们曾经起起伏伏，在感情的光阴下，我们但愿无怨无悔。浮浮沉沉几十年后，夕阳辗转之时，打算拍拍一路的灰尘，给自己的人生赋诗一首，蓦然回首一生，此生再无遗憾。或许这一路我们错过了很多风景，错过了很多人和事，但正是这样悲喜交加的感情和错综复杂的缘分，才造就了我们精彩的一生。人生如烟，一切看淡。